欢迎回来。随着圣诞节的临近，很多美国民众都在关心，今年会不会是一个白色圣诞节呢？根据最新的天气预测，虽然今年冬季一开始就异常的寒冷多雪，但是节日前的回暖以及一场潜在的风暴，将决定哪些地区能迎来白色圣诞。根据 AccuWeather 的最新预测，2025年圣诞节前，美国天气形势将出现明显转变。今年冬季伊始，天气异常寒冷且多雪，但这种严寒暴风雪天气并不会持续到圣诞节假期之中，但会在圣诞节之前如约而至。按照美国国家气象局的定义，只要12月25日当天地面至少有1英寸的积雪，就可被认定为白色圣诞节。从区域来看，美国中部和北部落基山脉部分地区的白色圣诞节几乎可以确定。从怀俄明州、蒙大拿州一路向南，经过犹他州到科罗拉多州的高海拔地区，也因积雪锁定白色圣诞节。山区外围地区，圣诞节当天仍有40%到75%的积雪几率。气象专家预测，圣诞节前几天可能会有一场风暴，给五大湖地区和东北部内陆带来降雪或冻雨。预计洲际公路 I-80以北的地区可能看到降雪，而以南则主要是降雨。美国人对白色圣诞节的迷恋可以追溯到1942年，当时歌手宾·克罗斯比在电影《Holiday Inn》中首次演唱歌曲《White Christmas》开始，白色圣诞节就深深扎根于美国文化之中。新唐人电视台记者田心，美国报道。